大哥你好，方便跟您聊聊吗？我是一个自媒体博主，拍什么？我就想了解一下这个头等舱的人，大家都职业是什么？那没什么好的。我的视频就是年轻人比较多嘛，就是想了解一下您的行业。做传媒、金融传媒。金融传媒，能大概聊聊您这个主要的工作内容吗？做户外广告、传媒。哦，了解。有一个叫分众传媒，对，江南春、江董分众传媒做得很好。他们好像是电梯比较多。他们是那种框架。那你们是？我们呢是高铁资源、站点啊、列车啊。所以去年跟今年的变化下降了很多。第一是下降，第二呢，现在我们这种属于线下媒体，线上的媒体对我们的冲击是特别大。比如我这种的，没错，他靠他的流量啊、点击量啊，直接跟他产品是挂钩。觉得我产品能销1000万，广告投1000万，那这样子挺好的，是不是？有回报。那么这种我们这种线下的那种广告，纯属的是那种品牌的投放，再加上经济的下行，能拿出几百上千万的品牌是少之又少。那你们有想过，比如说转型？这个转型很难，隔行如隔山。你要做，你肯定要做自己熟悉的行业。人生中肯定，比如说有踩过什么坑啊这种的，那肯定有。聊聊呗，让大家少走点弯路。每个人的坑都不一样，每个人走的路也不一样。但是呢，年轻人的话还是要有上进心、奋斗，幸福是奋斗出来的。你觉得你这一生啊，做过最自豪的事情是什么？机会抓住了，那么可能就上一个台阶。你觉得你能抓住这些机会，主要的能力是什么？有一颗感恩的心啊！一个人呢，不管是大成功还是小成功，就天时地利人和，缺一不少。那人和就是贵人，那肯定的。你靠一己之力还是不行的嘛，就一块大石头一样，你要把它掀翻，你一个人肯定不行。那我能问一下你人生中的第一份职业？15岁打工，15岁就出来了，对，辍学，可以说辍学，初中没毕业，读到初2的下学期就没读了，就出来广东打工了。您就是广东的？不是，我是江西井冈山的。可能也做了很多职业了，不算多。15岁的时候啥也不懂，脑子干干净净。现在一年你赚好几千万，反而这个还活得很累，头脑里面塞满东西，很烦恼。如果让你回到之前，你愿意吗？没有钱，但很快乐。怎么说呢？那种快乐是很单纯的，毕竟刚出来，小伙子一个，脑子里面是很干净的，没有任何的杂念。反而现在活得多方面的原因。是，该摆烂的都摆烂了。人就是还是要有信心。广大的说，国家也不容易，所以一个个人的遇到瓶颈，我们要坚信这是暂时的，不能躺平。我们始终相信一句事在人为，对自己有信心。你也经常出差是吗？一个月飞多少次？多，比如说北京啊、上海啊、香港啊、大湾区啊，多的时候一个月可能10几次都不止。你有人生的低谷期吗？那肯定，每个人都有啊，股市也有高低。就很好奇你是怎么度过这个时期的？心态是至关重要。比如说通过某一项运动。没错，运动肯定要。首先来说，生命在运动。其实有时候你在运动的过程当中，你会思考，你会调整方向。那1到10分给你的生活打个分？7、8分嘛，还是很满意。因为我们心态很关键，困难是暂时，所有的经历就是财富。反而你有时候经历的越难，你克服过去了，你将来可能你这个企业更牢固，更加经得起台风。能问一下您今年年龄？你猜？40左右。多了，我77年，47，你们都是90后啊，90后，前途就在你们手。给现在的年轻人说句话呗：努力上进，都不能空想，要付诸于行动。其实现在年轻人他们很想遇到一个贵人，怎么才能遇到这个贵人？首先来说，你这个人品要好。年轻人的话呢，可能很容易受身边那种左右，做人做好，自己有一套正能量的东西，比如说爱国啊，是不能坑蒙拐骗啊。总得有一项品质让对方能欣赏你的，真诚的。人一定要讲真话，讲假话第一很累，第二呢，你一贯以来你不讲真话，你什么时候你就讲真话。所以您那位贵人就看到了您这一点。谢谢您。